奶奶有点胃疼，咱俩去给奶奶买点胃药。嗯。啊。出发。拆盲盒了，今天晚上能给咱俩做什么好吃的？不知道。你妈妈今天晚上可能又不回来吃了，在店里干活呢，可能。走。没人欢迎咱俩来的吗？对呀。做啥呢？给，这放这个饭前吃，这饭前吃。那阵都不行。胃疼？那你中午吃啥了呀？吃饭，我还吃一个苹果。完了就不行了。哎呀，我病，我要死了呢。哎，你这话说的，让你说的。今天晚上面条啊，嘿。黄瓜，打汤啊！用什么冷面汤？不行，咱们当大家面那么吃呗，是不是？行不行？随便，我煎一个鸡蛋。嗯。我是不吃了。一会儿下去溜达溜达吧。吃一个苹果怎么的呀？穷毛病真多呀。看看我妈鸡蛋煎的是不是可以，加点酱吗？炸点酱，炸点酱也行，炸点酱吧。炸点什么？炸点酱啊。行。稍微一点。萌萌小朋友干饭喽。我吃点辣椒。行，你咋整都行。老妈又临时决定炸点酱。人家鸡蛋皮还薄，这上农村是哪能是羊杂、羊鸭子啥的啊？是不是鸡蛋能好？多给你扔农村，你能住似的。我说没有病，我没事。咱俩就怕有病。对呀。来点米。直播上线，来吧，干！干什么？干这个。你看我这个。这给你。哎呀。萌萌还没吃呢。啊，你能听懂啊？你听不懂啊？我听懂啊。嗯。妈，这鸡蛋真香。你吃蛋。嗯。你们愿意吃就行。现在是你们做啥我们就吃啥，不嫌我。老了咋整？哎，没老到那样。奶奶老吗？奶奶咋不老呢？就是八快70了，明年后天就七十了，没到80。哎呀，俺们李二代87了，他才硬子了。嗯，现在生活条件好了。跳绳打卡，这孩子有点怂了啊，他在这赖你了，坚持住啊。打卡结束，耶、yeah ！而且碰见了我的妈妈，而且碰见我的妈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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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了。